Hello， 我是陈晓东，我来到 Monaco。 它是一个沉默的都市，有个村庄在下面，舔水下去看，要下去看的。哎呀，Where is my coconut？ 但这样更像骨头了，手再举起来一点点，更像狗。我们在马路上，丹尼都会台30频道，周三晚上10点，天后出发吧。